这边这边。几个？来，辣椒蒜。好，烤啥饼？蒜。好，可以的。是啥不一样？我不退，放一张我不退。到时间还是放一个我不退的。这他们家发的大不了，跑去一推。哦好，要买得好，我不管。这个也行吗？这个节奏也行。这个节奏也行。嗯。就这个节奏一圈收一条。稍微拍一下。在家比家传。6块。一共30。都带走啊。好嘞。给到的。微信收款30元。哦，这样就有6号套哎。哦，再出走。过年呀是。我家早发，这个发我还回出来了。他这个也怕了。哦好，再改饼。我咋的？就这个节奏快，不要。嗯。一般家都是老师傅管这样装。8块嘛。啊。微信收款8元。这直接放我账里面彩排好了。我直播间你递到头就去。炸罐我给你炸。几个？火腿鸡蛋豆腐串豆腐皮。对，6块1套。配子。看见？先配。那收他都要筛点嘛。少筛点水。啥水啊？米奇都烧不起火。少接点水。猪大哥，少接点水。这米奇罐热水，不是个米奇罐呀，烧不来火了。要是鸡蛋碗不冷不也烧不来火。米奇罐嘛，火烧不来了。点了点还不烧的嘛。哦。哎。不知道吗？没见上。这年上这，反正下1月不是房租多少钱啊？下月就看见，要占不占？哦，再说。弄不？我就弄。你看你姐你弄也行。啊，都能啊。哦。你看吧，你不占可以占，我就。哦，中嘛。哦。知道。